每当面临绝望，有谁还能奢望自由？就像面对黑夜和漫长的等候，每当面临死亡，有谁还会在意伤口？就像面对战火和无情的枪口，无法祈祷，没有退路，无法选择，不能回头。再见吧，所有不息的争斗，可看见天使北极的怒吼，停止吧，所有残酷的诅咒，可听见